政党作为推动人类进步的重要力量，要锚定正确的前进方向，担起为人民谋幸福、为人类谋进步的历史责任。我认为政党应该努力做到以下几点：我们要担负起引领方向的责任，把握和塑造人类共同未来；我们要担负起凝聚共识的责任，坚守和弘扬全人类共同价值；我们要担负起促进发展的责任，让发展成果更多、更公平地惠及各国人民；我们要担负起加强合作的责任，携手应对全球性风险和挑战；我们要担负起完善治理的责任，不断增强为人民谋幸福的能力。中国共产党愿同各国政党一起努力，让梦想照进现实，让行动成就未来，始终不渝做世界和平的建设者、全球发展的贡献者、国际秩序的维护者。中国共产党愿继续同各国政党和政治组织一道，站在历史正确的一边，站在人类进步的一边，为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、建设更加美好的世界做出新的更大的贡献。